福建曾有这样一位男子，他自称是在生人转世，还直言自己在一岁时记起了前世的记忆，并且亲历了六道轮回。这是怎么回事呢？在轮回之中，有天人、人、阿修罗、旁生、恶鬼和地狱这六道，生活在我们人群周围的。我们人类能看到和接触到的，一般说来只有旁生道的众生。他们有些是家畜，比如猪、 狗、鸡、猫等，还有些是野生的飞禽、走兽、龙族等，其中甚至有我们前世、前前世的亲人在里面。那么是什么原因使得他们照感成为这些旁生的生命形态呢？什么样的人死后必定会堕入三恶道呢？这位再生人自称前世是一位修行者，经历了许多事，以下是他的自述。今天送一位老居士往生，但却未能成功。 我内心感到非常纠结和难受。这次经历让我深受触动。这位居士在20年间一直保持着斋戒和念佛，恪守初心，行善积德，避免作恶。大家都认为他具备了往生的条件。然而，没想到临终时出现了业障，他的神智变得混乱，无法清醒。七位居士不停地为他诵经念佛。 师父也一直耐心给予开示，可他仍然昏迷不醒。他的子女甚至嫌我们碍事，不断催促我们离开。就在他即将离世时，他的子女不听师父劝阻，匆忙为他更换寿衣，经历了一番混乱后，老居士最终闭上了眼睛，面部扭曲，眼睛瞪得大大的。师父走近，摸摸他的膝盖，感觉到热度，这让在场的人心情沉重。 我们原本还想为他诵经，但被他的子女驱赶了出去。随后，他们立即打电话叫来灵车。我们只好无奈地离开。我们向师父请教为何会发生这样的情况。师父解释说，虽然这位老居士一直念佛持戒修行，但他的忏悔并不够彻底。由于他未能彻底忏除业障，导致临终时业障现前，扰乱了他的心智，妨碍了他的往生。 这位老居士的子女是他往昔的冤家债主，他只顾自己念佛修行，却未能感化他们，正确引导他们认识佛法，因此他与冤家债主的关系成为了他往生的障碍，同时也增加了新的冤业。在他临终时，膝盖发热的迹象表明他将堕入畜生道，看着他脸上带着嗔恨的表情，很可能投生为毒性动物。 我们不知道他将与他的子女缠绵多少世，我们为他送往生，他像是抓住了最后的救命稻草。然而这根稻草却断了，他同样也会怨恨我们，这也是这一世的因缘啊！可惜了他这一世的修行。师父的开示让我们每个人都陷入了沉思。以前常常听正言法师说，来不及了，再不抓紧时间修行就真的来不及了。那时我没有真正意识到。 这件事让我深刻体会到，时间的紧迫性，仅靠持戒和念佛是不够的。我们必须下定决心忏悔，彻底清除业障。单单自己修行是不足够的，我们必须努力感化身边的冤家债主，即使不能让他们与我们一同修行，至少也要让他们正确的了解佛法，不排斥，愿意接受，准备往生所需的准备工作必须提早进行。 南无阿弥陀佛，众生的烦恼可以归结为贪、嗔、痴三大类，而旁生道的最显著特点就是愚痴。友情转生为旁生的主要原因，也在于这种愚痴心理过于强烈。旁生道的众生范围广泛，他们有胎生、卵生、尸生、化生等形式，他们不仅存在于娑婆世界，也存在于欲界天、色界天、地狱道和鬼趣中。 人死后决定你将来投胎转生的好坏去向何处，并不是佛祖或阎罗王所决定，而是取决于你自己的业力。业力分为善业和恶业。如果你今生积累了许多善行和福报，你就有机会转生到三善道；但如果你在世时行恶不圈、见死不救，那么必然堕入三恶道之一，或成为牲畜，或变为恶鬼，或陷入地狱。 饱受痛苦之苦，毫无解脱之望。在世的没有经历过死亡的人，对这些或许只是恐惧，但半信半疑。
佛教则更进一步预知死后的去向，用一首诗偈来表达投胎的状况：顶圣眼升天，人心恶鬼附，旁生膝盖离，地狱足底出。这首诗偈的意思是说，人死了以后，身体的哪个部位最后冷却，就代表往生到哪里。如果人死后其他部位都冷却了，暖热的是头顶，就表示他成圣了；暖热的是眼睛，就表示灵魂从眼睛出去，这个人必定是升天去了。全身将冷，而心窝还是温热，是在世为人而转生人世了。如果只有腰部是热的，就表示这个人堕入恶鬼道了。至死一段时间膝盖有暖热的，是沦入畜生道了。如果一个人最后犯冷的部位竟然是脚底，那就是受罪而堕落到地狱里去了。这位老居士忏悔的功夫不够，我们凡夫往生净土都是待业往生，这个待业往生不是随便什么业都能待，有个核心关键点，就是待业往生是待不增长的业，也就是过去我们做了很多错误很多坏事，如果这些业力已经潜伏了变为不增长业，那么这种业可以带着往生，但是一旦有增长性的处于激活状态的恶业力，那么往生就会有非常大的障碍。修忏悔的意义在于转变业力，使其不再增加。真诚的忏悔可以让罪业保持潜伏状态，这是修行净土道中至关重要的一环。举例来说，有些修行者可能有一些不良习气，但他们自我意识强烈，认为自己没有问题，从不承认错误，这表明他们缺乏真正的忏悔之心和懊悔之意，因此他们的罪业必然会继续增加，保持激活状态。这样的人往往深陷轮回之中，与三界的因缘纠缠甚深。在我们的佛学界，这样的人并不少见，他们通常固执己见，拒绝承认错误，尽管实际上他们存在很多缺点，但却自以为是。这种态度表明他们拥有极为强大的业力，这种业力具有可怕的增长力，它持续处于活跃状态，临终时必然显现。如果我们临终时被这种业力主导，那往生净土只是一场幻想。因此作为学佛者，我们必须时刻保持谦虚忏悔和敏感的心态，这才与佛法和净土的理念相契合。佛经守护国界主陀罗尼经中指出，有些人临终时会显现出五种迹象，这些人必然堕入畜生道。偶义大师曾经述说过一个故事，湖州府武康县的一位巡官在路上遇到了一个男子和两个女子，他们的行为有些可疑，于是巡官便跟踪他们，直到他们走进了姓骆的乡宦家中。巡官感到十分惊奇，因为他一直等到夜幕降临，却没有看到他们离开，于是他向门口的守门人索要这些人的信息，但守门人却认为巡官是在诬陷他，于是两人发生了争执。这一切被骆家的主人陆员外得知，他了解情况后命令家中的人检查牲畜的状况，果然一头母牛刚刚生下了三头小牛犊，分别为一公两母。陆员外命令巡官去查看这三头小牛犊，他发现这三头小牛犊的颜色和他当初见到的三个人的衣服颜色一模一样，于是巡官意识到那三个人已经转生为牛了。巡官又查阅了这三个人的身份信息，发现他们都欠了骆家的米。后来这三头小牛长大了，他们的力量有强有弱，欠债多的力量强，欠债少的力量弱，竟然一点儿也不差。讲完后，偶义大师开示，如果有人临终时呈现这五种相，命中后定堕入畜生道。一、临终的时候挂念妻子，贪恋不舍；二、临终的时候手指和足指弯曲；三、临终的时候浑身流汗不止；四、临终的时候呼吸及说话不平滑圆融；五、临终的时候口中嚼吐沫。如果有人临终时呈现这五种相，命中后定堕入畜生道。堕入三恶道固然是痛苦的，是可怕的，但如果我们早知道这一切的因果关系和根源，在世时待人以善，孝亲尊师，多多布施，
如果人生不是一场游戏，自然可以不畏惧死亡。所谓预知来世果，今生造者是死亡，不是一种结束，也不是一切的终止，而是另一个生命和另一种境界的开始。愿众生都能保持一颗向善的心，灵魂免受三恶道之苦。